哇，这个虾仁滑蛋也太好吃了吧！居然不是用太白粉勾芡的耶，这盘没有淀粉哦，健康更好吃。这虾仁我们把它开背一下，先去肠泥再开背哈。我们用洋车茄子粉来代替太白粉，来做一个勾芡的水。那个拉拉要静置一下，它会膨胀。我们用去腥三件组来去腥，胡椒粉、盐巴、米酒，悄悄的腌个5分钟。我们打5颗蛋，来这一根哥哥啊。这个勾芡的汁，我们可以把它倒进来，盐巴、胡椒，把它搅拌。更花葱花，虾仁放进来，煎到两面变色就可以先拿起来。蛋液倒进来，往旁边滑过去。虾仁倒进来，就那个滑蛋破啊哦，我们要把它拿起来了哦。我们虾仁滑蛋完成。你看这盘吼，真正袂输餐厅的虾仁滑蛋呢，不溜个好吃。